先叫一个张心如来了没？哦，来，麻烦你了哈，来跟大家分享。我好像没有跟你预先告知，对不对？对，好，没关系，来，请大家掌声来欢迎我们的张心如同学。各位师兄姐，大家好。我放一下口罩。其实有点不大好意思上来，因为我的见证啊，跟大家的比较不一样，我的 case 比较小一点。对，那个时候是因为这样，我会来长生学，原因是因为我爸爸一定要我来，因为工作关系，所以我去年调到了高雄，然后他就说高雄是长生学很发达的地方，他已经看子珍老师的 YouTube 看了1年了，然后他觉得这是一个没有宗教，然后没有金钱任何瓜葛的一个团体，然后可以叫我很放心的来。然后因为我本身也没有任何宗教信仰，所以我觉得还蛮合我的胃口的，所以我就来了。然后来了之后呢，在调整站里面有师兄师姐在那边帮忙，就是我们学习，自己也当义工社助小手去调整别人。刚开始的时候，我也觉得是有点半信半疑的感觉，因为我真的不知道我手上的这个效果，这个的气到底是能够到达什么样子的程度。但是当我在初中级班上课上课完毕了之后，我到调整站。有一天，我的儿子就是第2个小孩，他一直咳嗽，因为他跟前天有一个师姐讲到的，就是小孩一直咳嗽，一直咳。我就想说，完了，他已经快要变成气喘了，因为他有一天晚上是睡觉的时候，整个晚上应该都没有睡，他都很累，然后也是咳一咳，然后我就觉得很担心，但是我觉得吃西药不是解放，我一直觉得吃到最后，因为吃了又不好，我就不觉得这个东西对他来讲是一个良药，或者是有一个100%效用的。然后我又不想让他一直吃类固醇，所以我就想说，好，那我就带了儿子。那天又不舒服了，就把他带到调整站去，前镇调整站，然后是贵昭师姐调的，然后坐在那个沙发上，本来一直间歇性的咳嗽，师姐的手放在上面，就是前面这个地方，对，跟后面的5号穴道这边，只有3分钟，我的儿子完全整个就静下来，安静，一点咳嗽的声音都没有，然后我就觉得哇，真的是太赞了，我就觉得很感谢。然后再来，我觉得我自己在家调的时候，因为耐性不是怎么的够，再加上小孩子会蹦蹦跳跳的，然后当我把手放在他身上的时候，他有时候会挥，对，会转来转去，或者是我放这个地方，他又在转另外一个地方，然后我又要重新开始另外一个方向开始计时，然后我就想说，哇，那我几点才能睡觉啊？所以慢慢的，其实我也找到了怎么样去调整他的方法，因为我想说，他这个方法不行，那我就另外的方法。然后在面试的时候，有跟淑清老师讨论了一下，因为其实小孩子真的都是一直动来动去的。如果我能调整到什么地步，到那样就可以了。明天再开始，后天再开始，也都还 OK。然后另外有一个比较神奇的，就是当我在昨天老师有讲到，就是在调整人的时候，有的时候你会发现说，他有些地方会突然动一下。我那个时候是初中级班结业，然后我来下一次的初中级班实习的时候，我有帮一个师兄调他的脖子后面的这个地方，然后我就发现。奇怪，我才放没多久，他那边就跳一下，又跳一下，然后我就想说，那是我自己的问题，还是那位师兄有问题呢？但是我后来就觉得没有关系，我就把它反正调到那个没有那个感觉为止，我就手放在那边调，久了之后它就不动了这样，然后我就应该是好了吧。
这么心里觉得的。所以其实我觉得，学长征学到现在，昨天晚上为止，我觉得其实5天的课程对我来讲是不够的。结果今天就是最后一天，对。然后我在想说，是不是还有高级班 Plus， 还是什么 Super 班？对，这样子的话，我觉得那个学习上面可以精进的更多。对，谢谢。